今天跟大家讲一个比较多人遇到，但是有的人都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哦，跟大家聊一聊。就是我遇过很多人安装这一颗卡钳，大家都安装于后碟嘛，就是说后碟刹车款很多都是改这一颗嘛，这个就 Brembo 2活塞的。但是大家都遇到一个问题，我安装完都很正常，我骑了大概1年左右，奇怪哦，我在骑的时候后面就会有一个的声音，抓不到。找不到问题，找不到原因哦。那我这边统一跟大家做一个讲解。我们先看哦，这边这个是现在已经经过后加工了哈。我跟大家解释一下，来令片我们是这样子放置嘛，正常来讲就是这样子放置下去。给大家更换来令的时候，就是通常都是直接这样子放下去，没有问题哦。这个放置手法也不是有问题，我今天要讲的是卡钳本身的问题。我们来看到放下去之后，现在这个完全没有间隙，它是很紧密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 Brembo 来的时候，它是没有这个银色的这个铁块的，这个是我们拿去后加工的。那为什么我们要去加工这个金属的这一块在这里呢？我现在跟大家做一个解释。今天我们通常速可达后碟车款，包含早期的雷霆哦，或者是现在雷霆 S、JET 等等的，都有遇过第一个问题。叫做后碟刹捏空嘛，骑乘高速之后后碟刹会捏空，后碟异音，这个大家应该都遇到，不要再遇了。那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问题？那为什么其他车款使用后碟都没有这样子的问题哈？我们从机车原理最基本的原理跟大家讲，打挡车，我的引擎的震动会借由摇臂传递，但是我摇臂很长，再到后轮。这当中是已经它的距离是已经非常长的，代表什么？我从引擎的震动传递到后轮的震动已经是变少的哦。那再来是说速可达呢，我们引擎到后轮其实距离是非常近的，中间只经过一支排骨做转接嘛，排骨中间有没有任何的减震机制？是没有的哦。所以就代表其实我的卡钳在车上的时候，如果我们比较微观一点去看的时候，其实我光是在怠速的时候，卡钳就是一直在摇号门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车辆引擎本身就是会震动。那到底究竟为什么说我高速会捏空呢？其实第一个是说，我们今天如果假设今天是原厂卡钳，它是有浮动插销的，那它就会有一个浮动量，比较不会有捏空的这个问题哦。那通常我们去改了这种卡钳之后，它都叫做我们都是固定式卡钳嘛，它没有所谓的活动插销，没有一个左右的活动间隙嘛。那记不记得我们之前拍过前碟盘的影片，我们有讲说固定碟配浮动卡钳，也是原厂的这种浮动卡钳嘛。那浮动碟配固定卡钳嘛。那像999他们就有做排骨。那安装的卡钳反而就不是 Brembo 的这种卡钳，为什么？他们安装的反而是 QC 的原厂卡钳，因为原厂卡钳它是有浮动插销的哦，大概都会是在这个位置，它会有一支插销可以这样子让卡钳微量的左右移动，这种固定式的都没有哈。那它安装这样子就能有效解决我们改装后碟所捏空的这个问题。那原因其实很简单嘛，都是震动的问题嘛。那我们回归到螃蟹这一颗会产生的问题，叫做我使用久了。我的来令其实，如果因为你其实可以看到这个来令是有一点点紧度的，它的间隙做得非常的小。那 Brembo 来的时候，其实这个间隙是比较大，没有这个银色铁片，这个都是后加工，车下去塞铁片锁紧。为什么要有这种做法？回归到这一开始讲的，使用久了哦，因为我们后碟震动很大，所以它会一直有这样一直微量的震动。那来令片的这个底板是很硬的。它逐渐久了，震动久了之后，慢慢消切，就会把这个沟槽这边直接伸一个痕迹下去。所以当今天我在骑乘的时候，因为我活塞没有往下压，来令片是松的嘛，它就会产生一个震动，一直高频震动，这种声音，这种声音哦，只是因为很高频的时候听起来就会不一样。好，那安装这个铁片其实就是防止我的来令片本身。经过震动之后，把卡钳这边的肉吃下去，造成有很大的间隙，就会有产生所谓的异音。那你要说 Brembo 白痴智障吗？其实话不能这样子说哈。Brembo 在研发产品的时候，它多数来讲都是针对于专车专用，以汽车上面来讲，它都是所谓的专车专用。那它出这一颗卡钳给你，代表它有告诉你适合安装在你的速可达上面吗？是没有的。
他不会跟你做这个保证说你智商没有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速可达本身后面的震动就很大，你安装在打档车上面，其实这种震动反而不太会有这种问题哦。但是安装在速可达上面，就是引擎跟后面的轴距，其实说真的是很短的，只经过一个排骨做转接，而且全部都是锁死的，所以他们当然不需要去顾虑到说，我一直有大量的震动，导致我来鳞片本身卡钳这个位置扩大，我来鳞片就可以左右摇晃。所以呢，买新卡钳，你如果没有做这个加工，其实说真的，过一阵子，我们的经验大概都是1年左右就会开始产生这种震动的声音，所以其实推荐你买新卡钳，就先做好这个加工，把这个问题直接根治，预防掉。那目前我知道有在加工的，像高雄有高科嘛，然后台中有威城嘛，台北有广深嘛，其实还是有一些小众的加工厂是在接这个样子的加工的。那市面上也有卡钳哦，改装卡钳出来，其实就已经有做好这个铁片的了。那由于不要工伤或者是攻击别人啊，我们就不要讲是哪一颗，私讯问我就可以了。OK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